1816年啊，拿破仑啊，率他60万大军进攻俄罗斯。俄罗斯人并不怕他，俄罗斯人说啊，我们有两个将军可以击败他，叫做风将军，叫做雨将军。结果呢，在俄国跟波兰边界写着，拿破仑从这个地方攻打俄罗斯60万，撤退的时候只剩12万。太极门精神就是运用不畏风雨，有风将军、雨将军的精神，追求公平正义，是不是？信心就是相信那看不见的，但是结果看得见。今年将是太极门的税改1219事件最后的一年。我有个好朋友啊，是我的制作人啊，每天通勤从竹东来台北上班。他每天从竹东做台戏的时候啊，奇怪，就有一群欧巴桑姐妹在竹东街头啊，几乎每天啊，只要你从捷运站在台电站下车啊，几乎每天啊，在信义路兄弟姐妹在那边拉白布条，为什么？就是要追求公平正义。看到街头的兄弟姐妹如此的凄风苦雨，这样意志坚定啊，我写封信给蔡总统，我说总统，站在总统的高度，请你解决这个已经延宕24年的一个税改问题。迄今天为止，蔡总统还没有回应，但是我公开呼吁，请蔡总统回应我们的呼求。我相信蔡总统会听到各位今天下午的游行，会听到这边一定有他的相关人士在这边录影存证，请你们把每个人的诉求，每个台上的诉求做成文字记录呈给总统才是。我们需要公平正义，国家领导者最重要的责任，终极关怀，领导力。那个领导力是什么呢？就是捍卫价值信仰，捍卫人民的言论自由。